大家注意看，前方就是重庆最牛的一个地铁站了。乘客一出站就是悬崖，就问你牛不牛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乔，我现在商城重庆。这个视频带大家去看一下重庆最牛的地铁站，就是我身后这一座了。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一座地铁站牛在哪里没有？是的，这一座地铁站一出站就是悬崖。而且出站口离这个悬崖底大概有10几米的高度吧，实在太牛了，不愧是商城了。我去过全国这么多地方旅游，也搭乘过很多城市的地铁，像重庆这么牛的地铁站，我还是第一次见啊，真是颠覆了我对地铁出站口的认知啊。我们走过去看一下，看乘客出站的时候是怎么出站的。难不成是地铁给每个乘客配这个降落伞吗？这样就可以飞到悬崖底去了。走近后发现这个出站口啊，好像还没有完工的，看到没有？还有我一时间分不清楚哪里是地面了。我现在所站的位置算是地面吗？还是这个出站口上面才算是地面？但是无论怎样吧，还是不得不承认，这个出站口实在太牛了，一出站就是悬崖。不过我们可以看到悬崖底下啊，正在填路。看到前方没有？很多一些泥头车在拉土来，不断的把这个沟给填满。在不久的将来，可能这个悬崖就变成平地了。其实这个出站口啊，只是这个地铁站的一个出口而已，一共有4个出口，前方一个，在路对面的话又有一个，那边也有一个，这3个的话是开通了。而眼前这一个算是远景规划的吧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铁站的周边是很荒凉的，所以这个地铁站的话也算是重庆最荒凉的一个地铁站吧。因为可以看到周边没有任何的建筑物，前方这些楼盘也是最近几年才建的，所以可以看到这里的人气啊、商业啊跟各种的配套都是没有的。看这路上汽车少得可怜，冷冷清清的，但是随着这个地铁站的开通，我相信这里不用多久吧，这一带的话肯定会建起很多高楼大厦。所以说这个地铁站一出口就是悬崖，这种情况只是暂时的，要相信重庆速度啊。重庆这几年的发展大家是有目共睹的，现在重庆的 GDP 已经超过广州了。还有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出站口四周都被竹子围住了。好了，这个就是重庆最牛的地铁站了。大家看完之后有何感受？有什么想说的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那这个视频就拍到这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麻烦点赞、评论、转发加关注。你的点赞支持就是我创作最大的动力。谢谢大家了。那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